哎呦啊，开心不？你的大宝宝可以吃肉了，他会吃肉就少吃奶了。你说你们这两个不识好歹的家伙，看哥哥吃多好有啊！肉不吃就搞这喝西北风，不过也好，那个老大吃肉的话，就喝奶就少了。别淘了，过来过来过来。完了，老大吃完了，先让你教妹妹吃食儿。你往哪跑？嘚嘚嗖嗖的。哎呀，在睁眼睛上，你们比大哥早熟；在这吃肉上，你们怎么就发育这么迟缓呢？你看大哥吃完肉之后，现在靠墙走路都有劲儿了，嗯，不用扶墙了。要你喝点奶，围着人家要粮3日，你还要奶3日啊？呀，也行，老三。自己会喝奶了，哎，看到没？就是哎，不用灌了，挺好。自己会喝奶了。那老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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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跟傻妹妹学一学。你这是什么都，颠颠跑。吃食儿不行，吃肉不行，吃奶也不积极。老二还行，那体重还可以。是，但是。哎呦，的有点懵了都，自己什么都没教，他们就会吃肉、喝奶了。就失落了吧？要我这个妈有啥用啊？哎呦，哎呦，要出去了，哎呦，要出去上厕所了，可别看我，能。嗯，哎呦，比较讲卫生、懂文明。不在这屋上。嗯，不愿意在我们这个卧室上厕所，害怕氛围不太好。气氛不太融洽。哎呀，对，能吃不肉？有时候我记得，哎呦会吃，哎呦，你吃肉吗？没吃，可能放奶后可能不香了哈，鸡肉那个香味就不突出了。不知道啊。那老大不是吃了？你快喝吧，别让他喝太多。他能喝就喝点吧，主动他还是有撇的吧。来，老三，喝完奶了，给你擦擦嘴，然后你就去玩去啊。没有，自己喝奶也不容易，是不？放哪？嗯，好嘞，去，好嘞，给小宝。去玩去吧。哪个是老大？这个。哎，老大，你吃完肉没上厕所？你看，你真有，你由自己不主动点儿。你看，你妈没教你吗？吃完饭要上厕所，对不？养成良好的出宫习惯。玩去吧。你瞅，哎呀，跳绳呢？你出去，哎呦，哎呀，老大呢，厉害呀，很有威严呐，这给老三吓得直躲你。老二，哎呦，太有意思了，哎呀，给你们整点迷宫吧。三个都钻里了，哎呀！